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猫。好多朋友要吃土豆炖牛肉，我就把我的个人秘方分享给大家。做法非常的简单实用，不怕你来学，就怕你学会天天吃。准备牛肉2块，放入盆中，加入清水浸泡半小时，一定要把牛肉的血水泡出来。家里的水费便宜的，可以像我这样不断的放水冲洗10分钟，这样血水会去除的更快。在这段时间里，我们来搞一下土豆。土豆今天我没买到河南的，我用了2个山东的，听说也不错。如果你是个土豆袋儿，你可以准备10个。清洗干净以后，先把土豆皮刮掉，然后改刀，把土豆切成均匀的块备用。你切滚刀也可以，像我这样也可以，大家自由发挥。再把土豆放入清水中浸泡10分钟。只要是土豆都有淀粉，不管是哪里的，所以我们去一下。牛肉的时间也差不多了，把牛肉捞出来改下刀。牛肉真的很贵，我这里35块钱1斤。我这块还不是最好的牛里脊，觉得牛肉比较贵的，可以坐车来我这里吃，免费的哦。牛肉上面的肥油不要全部剔掉，适当的留一点，在下面炒的时候会更加香，还不容易粘锅，你们可以试一下。下面给牛肉焯下水，牛肉冷水下锅，加入适量的料酒，你有姜葱的可以放，我今天没有。大火烧开后，撇去多余浮沫，浮沫就是牛肉当中的一些脏物和血水，必须弄掉，不然会影响口感。我这个浮沫都是白色的，有些时候你们是灰色的，原因就是在前面泡牛肉，这招非常的好用。焯好水以后，捞出来冷却。下面是最关键的一步，香料。要问这道菜的核心在哪里，我负责任的告诉大家，就是这里。准备八角3个，5片橘子皮，5片香叶，1块桂皮，3个酸奈，1个草果，3个大红枣。后期我会配几种特色菜的香料放在我的店铺里面，有兴趣的可以买来试试。接着把牛肉切成块备用，大小按照你自己的嘴巴来。最后准备点配菜，2个红椒先把头去掉，指天椒同样也把头去掉，没有的可以用小米辣。指天椒切成小圈圈，红椒中间片开后切成块，再切几片生姜和大蒜片备用。下面开始烹饪，老样子，先滑锅。只要是炒肉类的都可以滑锅，真的非常实用。倒入牛肉后，开中小火煸炒1分钟。这里主要是炒掉牛肉水汽，牛肉水汽只要炒掉，牛肉第一不会塞牙，第二也不会咬不动。中途加入6克的料酒去下腥味儿。牛肉水汽炒掉以后，来点花椒和干辣椒。煸炒几下后，加入豆瓣酱1勺，红剁椒1勺，灯笼辣椒1勺，继续煸炒炒香。炒香以后，倒入姜蒜片，继续煸炒炒香。接着再加入4克的生抽，加入1头蚝油，全部煸炒炒匀。炒均匀后，全部倒入砂锅里。你家里如果没有砂锅的也不要紧，只要是个锅就可以做，只是砂锅受热和密封性都更好。再把刚刚的香料全部倒进来，加入半勺食用盐，半勺胡椒粉，20粒红花椒。我喜欢有点麻的感觉，所以又放了，你们可以不放。5颗冰糖，4个大蒜，1小盆清水淹过牛肉就好了。盖上盖子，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焖煮40分钟。中途我们把土豆也捞出来，沥干水分备用。40分钟以后，打开盖子，这时候的香味已经非常的浓郁了，我整个院子里随处都可以闻到，一点都不夸张。再把土豆全部倒进去，搅拌均匀后继续焖煮10分钟。我这次想吃软一点的，吃脆一点的土豆就炖5分钟，你们按照个人口味来。10分钟后打开盖子调味，再次加入半勺盐，你们放心，一点都不咸，毕竟加了那么多水。半勺鸡精，搅拌均匀后倒入红椒、指天椒，这时候就可以关火了，让砂锅的余温继续加热。其实倒入的时候就可以吃了。今天的配方我交给你，学不学得会就要看自己，只要照着这个方法去做，去努力，去突破，最好的结果它就是你的。这个作品我现在做完了，如果感觉不错就点个关注，支持我一下咯。你想吃什么我就做什么，我是黄小猫，我们下期见。